就立刻打电话给我哥给我弟弟，因为我弟弟跟我爸是他们这次所有的朋友都来了，所以我弟就说你不管怎么样你要不要挤出一桌给我，我是新娘我不管怎么样，我就俩狗然后在那边大哭说你赶快挤一桌给我，不然我怎么跟我们公司人交代。所以到最后那个我们就把那个桂妹姐安排到跟那个云林县长坐在旁边坐一起，那才是最好的位置。然后我的朋友来的，因为我们都比较晚来，那完全都没有地方坐，然后都硬挤挤，他们又挤出一桌，所以整个场面之混乱。然后我只觉得整个过程我都不知道我在干什么，我就是一直到那就是很累，都很累，然后也没有办法真的能够坐下吃东西。你爸爸更累耶，我知道，但是我一直能够撑下去，我只是想到一件事，我爸爸会开心，我爸爸会开心。而且你这个老外，你这个老外老公也很够意思，全程都笑脸耶，通常来讲已经要翻脸了，对不对？嗯，我觉得后来有没有觉得很好玩，想要再玩一次？他的朋友觉得非常好玩，因为他的朋友在前面。就是大家致辞的时候，他们就威士忌什么开，就已经喝到自己很开心了。那我觉得这样还好，就是我对我先生的朋友有交代。然后就是我自己这边的朋友，还有就是真的都是我很好的朋友，他们就自己包车下来，所以就变成说我也不用花这么多时间去安抚。然后我会比较担心。那这样子为什么他会觉得没意义啊？丁爸爸，我就觉得大哥觉得要这样才有意义。我跟你讲，你的习惯要改变一下。有时候你要体谅你的是大人。我体谅我才有办啊，无我就歪办啊。办就是我家公办就是真麻烦啦，又交袂遐快滴，对无？伊碰起伊应酬人，碰起伊若无去，比如讲今日我该有该有交陪，我请来，伊若无来，我也无欢喜。所以伊今日呢，一定爱请人来，赶快就礼尚往来嘛，拢一定爱安尼。我也了解，场面无遮大。啊，场面我讲就无遐大啊，你遮侪朋友，我比如讲咱今日对面六个啦，啊，我拢有熟识啦，我讲来放互伊三三无来咧。对啊，就当很恭维啊！你看那个碎白，啊，你看你够场面，黄哎呀哎呀哎，黄总够场面，啊后边还有够无场面，你为啥话？有时候会这样。对吧？我就是安尼，不敢下帖子给艺人。啊，因为我就会办七金票，我听讲你办个阮双林波的迄落彭源，伊上大会当六十桌啦，你啊。嗯。啊，何你勉强过七十桌，我后日来，我到我摆位了，你大家知影嘛？底下都无位啊，干咪在摆大路的咧？哎、欸，不过其实我这样，而且你做亲家，安尼不该只大场嘛，没有对方看麦的对啊。对啊，慢慢是爱我亲情管，因为阮查某囝是嫁伫个沙拉，沙拉人。哦，啊，当时是去英国留学，跟阮家长拢英国留学乱来，对。那么爱民主啊，对不？因为对方听了讲，哦，错了，马路容易。因查某囝安尼啦，我本来想讲，咱无咱卖办，咱查某就平的嘛，可以办到来迎来去都，无伊讲你来办。用姑娘亲戚都没去看，对啊，熊亮是亲戚，没看去大多啊，看离婚了未？对啊，安哥马大哥，安哥这问题是，像安尼这侪人来，因为爸爸欢喜，安哥爸爸现在其实袂用饮酒，安哥一欢喜，家家拢饮。像爸爸迄个病情哦，他后背只能够过，对啊，因为身体会影响，因为我之前我就惊那办的是因为，哦，你来过路也行，这是应该。啊，老大人办婚礼一定要办多啊，啊办多都惊伊忝，因为伊要办这婚礼，都喊妈妈冤家，喊弟弟冤家。全家人就在吵架，因为各自的朋友、就是、要怎么请都有很多细节哈。对，那我的事情都还小，好了，已经过去了，就会担心了。我更加好个仔，我的嘴阮啊下命令，阮娘真无人敢反对。哦，马大哥，我讲要安怎就安怎，那阮娘说的，因为我嘛是为恁这事做嘛。是，我搞遐无用的东西。今天都没跟你反驳啦，都嘛去塞人小兰姐啦。好，请回座，塞吧塞吧，夫妻俩请上阵。下一集将由观念彻底冲突的皇室夫妇上场，究竟婚礼想法不同调，会有什么争执呢？听说礼车也不开心哦。对，对，因为当天的礼车是一台吉普车，很酷啊，跟你想的又不一样了。因为这就是他的个性啊，因为没有，因为好朋友、啊、因为我的礼服是那种开前面有稍微开叉的那个礼服，然后是很紧的，然后是那个。加长型的、oh. 那吉普车很高哎、欸，怎么上去啊？你要顾虑我啊！我的礼服不是，然后他还找个什么四轮传动的，我想说，婚礼找个四轮传动的吉普车来干嘛？他觉得很开心，至少还有加屋顶嘛，对不对哈？没有敞篷，没有。那时候我们家还有一台是那种没有敞篷的阿兵哥车，就是因为我身上穿的是一个军服啊。他那一台阿兵哥车还写着什么什么爱你一生一世什么片啊？520-1314。然后叫我们结婚要做呢。
的台词。我爱你一生一世。我觉得很有意义。听说他不要很多朋友来。对，因为他就刚开始他就跟我说，其实他是第二次婚姻，所以他觉得低调一点比较好了。对，低调一点比较好。所以我就想说，那没关系，因为其实我们在那个美桥俱乐部，其实他场地也不大，所以就只有差不多20桌左右。那我就全部都请我的朋友啊。然后他就一个礼拜前就跟我说，哎，那个谁谁谁也要来，然后他就突然爆出很多人，你知道吗？他就说没有办法，因为大家都说我没有请，很不够意思。可是这样就很难安排啊，因为刚刚那个 No 哥就讲说，其实前面要有安排。可是 Michael 个性他是很随性，所以我就想说，那这样怎么办？结果他竟然跟我讲说，你打电话给那个谁谁谁，叫他不要来啦。我说什么东西、啊？怎么讲啊？什么东西？怎么叫人家不要？就是有点过分、啊。就照实讲嘛。对啊，他说你就照实讲嘛，就说我们人数太多啦，那帖子发给他就请他不要来嘛。我就说这怎么行啊？麦克哥，这真的有点过分。对呀、啊，没有，那就是因为有那个交情，就是说，那我们就私底下让他觉得更好像特别，对他的意义不一样。那为什么你突然爆出那么多人来？没有，因为大家都想来看露露嘛。少来，新娘。那我是真的。很多人来了蛮多，他的朋友也来了蛮多的。听说你喝到疯掉啊！我是这样子，我是希望场面大家是开开心心，不要那么拘束这样子啦。那我就请那个小娜，就是娜维勋，跟我一起上台。结果只是没想到我们两个一搭一档就把它变成像是综艺，对，然后整个无章法，你知道吗？从头到尾两个一直在那边说相声，我说你们两个可以下来了吧，好像他们两个结婚了、就是、一直在说相声哎、欸，然后一个唱歌一个说相声，前半场，然后小娜也喝醉了，那维勋很爱喝，他也喝醉了，朋友请坐上台，然后那一天好多好多艺人都喝醉了，新美姐也喝醉了，伟仲哥说啊，好好照顾他，我说这是什么情形？因为我们酒很多。那婚礼的布置是谁的 idea？ 我的 idea。美，那应该很美哦，浪漫没了，一定要啊，嗯、就是一定要看一下前面到后面一定要。哦，不是，我们的礼堂是。真的很爱唱，真的很爱唱。连入场也在唱，好嘞，穿军服。我比较希望你们现在可以直接从 Discovery 变成国家地理频道。笑得好尴尬哦，而且你那套礼服坐吉普车，为什么新郎好你的衬衫跑去哪里了？从头到尾没有，从头到尾你就穿西装外套而已啊、哦，军服啊。所以那个吉普车也是重点啊，就是当初我设计的礼服就是非常浪漫，结果他就坚持要吉普车，所以这一点就让我吓到，对，真的两个差好多、哦。对、啊，请回座，来来来，那我问一下这个天团，简单这边的，这边的简单节的哈。哎，有没有因为对方把婚礼搞太大，觉得有过争执麻烦 ？Nico 有吗？哦，有啊，就像我们的婚礼，我想说能省。哎 ，Nico 好像是蛮难相处的哈、哦。对他，这算是一个公主病，可是居然又要讲，你说蛮特别的。没有想说就是能省则省啊。那我想说，因为现场的朋友啊，他们都有带那个单眼，然后也有手机拍照就可以了。那我老公想说一定要请动画摄影跟平面摄影，然后结果动画摄影、动态摄影就是结果，然后花了不少钱，花了5-6万。那而且当天那一天还很夸张的是，因为他请那个婚礼团队一次是6个人摄影，那结果当天拍照的时候，那六个摄影师就直接冲到前面来，然后那个我的亲友那些都没有办法拍照，然后他的爷爷来，然后要跟我们新人讲话的时候，结果那个摄影师还说：“哎，不好意思，我们现在拍照不能过来。”就整个很尴尬。不是，因为我是觉得说，结婚可能一辈子就这么一次嘛，而且
你想看他当天那整天笑得那么开心，那我们之后吵架的时候，我就可以把那些 DVD 拿出来，一直不断的就是勉励我自己，然后就是默默支持我们走下这段婚姻。你剩下的回忆就是一个，对，就是这个 DVD， 我三不五时就把它拿出来播放一下。那你有拿起来播放吗？有，我看了三四次。啊，这好有心啊！我都没有拿出来看。我昨天要找还找不到。结婚才一年，他就快要撑不下去了，一直在用这个回忆。放在衣柜里面有拿出来吗？都回忆。DVD 会常拿出来看。OK， 那片评赏呢？为什么要简单？日本结婚也不简单、啊。日本的结婚简单，找亲戚朋友公司的人。然后进球啊，吃饭啊，换衣服，然后送他们送礼物就结束了。那台湾的结婚，我没想到那么没麻烦呢。我不知道老婆在哪里印出来的一单纸啊，然后上面有写婚礼用品啊，他叫我去婚礼用品店买一些假的那个鸡啊，然后鞭炮什么什么。结果买了三大包，我带回去还是不知道到底这个要用什么怎么用的。假的什么？假的鸡啊，好像娃娃鸡啊。哦，装在一个笼子里面，对不对？装在一个笼子里面。假的那种，然后要跟着车子随车。耍赖啊！对的，带路鸡。对，怎么可以用假的？还有这个事啊？没有，现在的那个婚礼的那个准备，他就是用一个小的笼子，红色，然后里面放两只这样子。哦，对，就是谁要用火的，类似嫁鸡随鸡，嫁狗随狗这样子，古礼啊，他们是更古礼哦，这个东西。我的天哪！但是今天最后呢，其实我们还有一个这个照片给大家看一下，是这个美人计婚纱照，你们来看一下，它是风假是剪哦，来 ，Oh my god。是什么？是哦。哎呦，破坏路行流。我有准备的，我有比较可爱的，为什么要放这一张？我在想这件事情，为什么要放这一张？好，这之后再补。你这个发型太特别了吧？这个状态非常特殊，这个真的是美人姐哦。真想找一个人重拍，这算是疯还是剪的？疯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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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 K 笑的疯。谢谢，谢谢大家，谢谢。